好呀，我是瑶瑶。今天是2月22号。昨天晚上我住的这个地方，昨天在这个地方做的饭，然后垃圾已经收好了，车里面也收拾好了，准备出发。今天下雨了，好冷啊！你看，我都戴了个手套，拍视频手就特别冷，就有点冒气了。你们看，现在在下毛毛雨。今天我准备到桂林。都说桂林山水甲天下，我还没有去过哦，应该是去过那个阳朔，之前攀岩的时候去过一次。你看收拾好了，早上起来把无人机里面的素材导出来了，然后准备剪视频。就早上的话，这个时间我会剪视频，就起得晚一点，晚上都没怎么睡好。早上煮了一点，再泡了一点银耳，然后吃了一点这个奶枣，然后再煮了一个玉米。我的副驾基本上都是放这个厨房用具。我的这些做饭的东西是放在这里面的。现在下雨，我这个车好像有点，就是那个皮带，那个正时皮带好像有点坏了，一开车就会一响叽叽叽响。赶紧给你们看一下，就这个声音，不知道是怎么回事。这个出门的时候换过皮带的，不知道会不会影响，因为这附近都没有修理厂，我要找到修理厂才可以，就是问一下什么问题。还有这上面的这个侧边帐篷坏了，让我就这2天心里很不舒服，也不知道能不能找到地方可以修这个侧边帐。收拾好了，把垃圾放好。啊，感觉东西怎么买了菜过后地方就不够放了，垃圾放下，出发。我感觉我这个座椅有点靠前了，但是已经调不到最后了，这个已经是最后面了。感觉有点就是有点挤的感觉，所以感觉开的车开的腰酸背痛的。我现在到了一个镇上面，有一个汽修店，看能不能弄一下，看一下怎么回事。这老板还在忙，我把这车倒上来了，现在出来把车机都练好了。镇上面没有人呐，这2天走的那些镇上面都没什么人，可能年轻人都出去工作了吧，都是一些老年人在家。师傅还在洗车。等会儿给我弄。看样子这个山路的话，每天这样子开，只能开个100-200公里。这修车了，帮我看一下怎么回事。正时皮带换一个多少钱？你换了的应该不用换，紧一下就可以了。哦，紧一下就可以了哈。啊，松掉了。发电皮带。啊？外面的皮带，不是正时皮带，是发电皮带。师傅说是发电机的那个皮带松了，我就说出门的时候换了那个，应该是。2条皮带都换了吗？我不知道耶，应该是只换了一个，另外一个他说不用换，我不知道换了哪个。发电机它这个皮带，就是说是不是因为我会后面带了很多电，是不是因为这个原因啊？它那个因为松掉了。哦，松掉了。用久了，它皮带就长了一点，紧。哦，这用久了会长一点。那师傅，这个皮带的话，一般多久换一次呀？开多少公里啊？因为我要开这个车长途旅行，就是要走，开个几万公里那种。应该没事吧？啊，没事儿，就松了过后换一下就行了啊，紧一下。刚换的应该。还好不是什么大问题啊。弄好了，师傅。多少钱？多少钱来着？20吧。20块啊，好，谢谢。20块钱弄好了，师傅弄了好半天了，这个比较麻烦好像。让师傅帮我看一下这个胎压，这个就是右边的后轮儿。多少胎压啊？2.7啊。那边那个也是吗？对。啊，好了，现在车弄好了，胎压也检测好了，准备再次出发。现在都已经2点过了，看今天能开到哪里，能不能赶到桂林？加个油，还有2格油，先加个油。那个塔好漂亮。下午的6点过了，感觉雾蒙蒙的，好吓人啊！感觉没有车这条路上面，而且这边好多下坡限速40码，好容易被扣分啊！哇塞，这个山里面有雾气的感觉，这边好多石头呀，
真的是奇山异石，青山绿水。然后今天是到桂林，明天准备在桂林休息一天吧。最近感觉就是每天都在开车剪视频拍视频，就想休息一天，明天再不知道有什么好玩的。桂林应该有那个桂林山水甲天下，还有阳朔、漓江，还有龙什么梯田，我就知道这些。现在是晚上7点过，我到了这个龙胜镇，这里的夜景好美啊！今天一直走的山路，一路上都没什么车，突然看到这种景色，感觉进城了，进了大城市了。现在走近看更美了。这是从贵州到湖南过来，这边有很多这样的塔，我不知道代表什么意思，就是很多。今天白天拍的也是这个样子的。去找一家桂林米粉，桂林米粉，小香锅。我点了2两牛杂粉，这边2两是7块，跟绵阳米粉差不多。还有啤酒鱼、田螺鸭、川汤鸡、牛筋、牛腩。好像桂林米粉要粗一点，比绵阳米粉，绵阳米粉是细的。这就是2两的牛杂米粉，里面有海带，有豌豆、酸菜、香菜，看着还是可以哈。这个感觉好便宜，7块钱，这么多牛肉呢，好几块牛肉。哇，这个很好吃，这个粉就是那种爽滑 Q 弹。刚刚那个汤的那种吃完了，还没吃够，太好吃了。然后我又点了一碗，这个是像螺蛳粉一样的，叫桂林米粉，就是干的，跟那个螺蛳粉一样，好好吃啊，太好吃了，我的妈呀，太好吃了，简直太绝了。这个是桂林米粉，它里面有那个酸萝卜，好开胃啊，哇，好好吃啊，我的妈呀，我感觉简直我还要吃，明天也继续吃这个。老板，你这个米粉好好吃啊！好吃啊！太好吃了！哇塞，吃的好撑啊！哇，这边好多好吃的呀！这边有广式烧鹅，然后米粉，桂林米粉，我第一次吃，太好吃了！为什么瑶瑶长胖啊？为什么瑶瑶长肉？现在你们终于知道原因了吧？瑶瑶爱美食，不行，我感觉我这几天应该要吃好几次这个米粉。太绝了，又实惠，然后又好吃，哎呀，好开心啊！吃饱了就是开心。找个地方露营吧，明天准备在桂林玩一天。哈哈，停在这里的车子，这里是一个停车场，然后这边是维也纳酒店。刚刚那个停车场居然没有收费呀！哇，突然一下对这个广西桂林的印象特别好哎，吃的又便宜，然后停车还不给费。哦，突然不知道怎么走了，这边我看看啊，哦，绿灯了，差点就闯红灯了。这个绿灯它是这样子的，然后看着感觉像可以走的，但是我是看这个灯，差点我这个分儿可能不够扣啊，这样子。今天找到一块空地，然后就在这里露营了。咱们晚安，明天见。